俊，从刚开始的牵绳步走，告诉我，到后来的乖乖听话，一个视频教你搞定。好，你这样给他做了之后，是不是都在这上面拉的？现在是不是好清理了？是不是？对啊，第一踩不到屎，第二你清理也好清理，是不是？什么时候到的？昨天到的。今天晚上。那就是这里面的之后，你这样布置，就是每一次他都能拉在厕所上了，是吧？好，你们平时这样拉他的时候，他是不是也这样？哦，没用绳子这样拉过他。你看哈，像这种情况的话，他就是因为他从来没带过这个绳子，那带上了之后，他就会很抗拒这个绳子，是不是？好，没关系啊，你看我做一会儿之后，他就好。好，他狗粮了。好，那我们就开始啊。好，绳子拉紧，拉紧了之后不用管它。茉莉，好狗。好，你看又不走了是吧？茉莉，哎，好狗。把它放到这个厕所。哎，上去了之后不要让它下来，下来了我就拉紧绳子，把它往上面拉一点。好，拉紧着不要松。这个时候它不上去，用另一只手推一下它的屁股。Yes， 好狗。好，下来就拉紧。因为我们现在要做的第一步是什么？让它对这个厕所有一个边界感，就是这上面你不可以随便下来啊。如果说它会下来的话，我绳子就会立马的拉紧，对不对？那它只有在上面它才是舒服的，它下来它就会不舒服。好，下来紧，好，紧着不要动。刚开始我们可以人为的多辅助一下它，因为这个时候它不知道嘛，对不对？好，用手推一下它屁股，好，上去就松。好，在上面就不用管它，下来就紧。好，松，紧，松，下来就紧。还是一样的，推一下它的脚。好狗。好，你看它现在不下来了啊！现在先不管它在上面坐着还是趴着，首先确定一件事儿，就是它不下来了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它不下来了之后，我们就可以人为的走一走，看它会不会下来啊？它只要不下来，我不会管它；但是它要是下来了，我绳子就拉紧了。好，拉紧了之后，给它一点方向，拉绳子的这个手往厕所这边拉一点。好，给着方向之后不要松。它实在不愿意上去的话，好，用另一只手推一下它的屁股。Yes， 好狗，不，好，下来就紧，好松。好，再看一看它会不会下来。好，确定它不下来了之后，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让它下来了啊。好狗，不，下来，好，拍一下它的背，把它轻轻的给它拉下来就行。好狗，好，绳子拉紧，拉紧了之后呢，给它一点方向。看哈，我初期多做个几次之后，后面它快得很。好，紧着不要松就行。它现在非常难受，对不对？我拉紧了之后，它是非常难受的啊。好，紧着不用松就行。好，实在不愿意上去的话，再用手推一下。Yes， 好狗，你看，哎呀，好狗，下来。好，它不下来，你拍了它之后啊，你不管抱它拉它都要把它带下来啊。然后训练的它上去了之后呢，这个厕所上面它只有2个情况可以从厕所上面下来，一个就是在你训练的时候，你拍一下它的背说下来，把它抱下来或者拉下来；另外一个情况就是它在这上面拉了或者尿了，它就可以自己走下来啊。好，我们继续，绳子拉紧，好，紧着不用松就行，人也不需要说话啊。好，用脚或者用手推一下它屁股。Yes， 好狗，真棒了。下来，好，我们再来，从这要顺手。好，绳子拉紧，拉紧了之后给它一点方向。好，它实在不愿意往上面去，用手推一下它的屁股，辅助一下它。Yes， 好狗，真棒。下来，再来。好，这个扣子啊，你给它戴上去了之后，这个扣子尽量给它往下面拉一点啊，拉到这里，因为防止放得太松的话，它容易挣脱出来，在你训练的时候，绳子拉紧。Yes， 2、3个月的小狗可以多用食物做一做，这样的话它的主动性会提高很多。再来，但是就算你用食物啊，就算你是用食物训练它，现在只是我来做，一会儿你们练的时候可以就不用食物了啊。你看，就算我们用食物训练它，我们也不是纯用食物训练它，我们一定是绳子先拉紧，不舒服的感受先出来。好，出来了之后它不走，好，把这个吃的摊平放厕所上。Yes， 好，上去绳子就松。你看啊，这个绳子下来，你看啊，这个绳子我拉紧的时候，它是不是就是紧的，对不对？好，我松，它是不是就是松的，对不对？你这样的话，它再怎么着它也不会勒着的。好，我们再来。好，绳子拉紧，拉紧了之后呢，给它一点方向。Yes， 好狗，你看迈上第一步了，现在是不是？好狗，真棒。
真棒呀，茉莉，下来，好狗，哎，好狗，好，我们再来，好，绳子拉紧，你看初期我可能稍微多紧一点啊，但是 yes， 哎，真棒。但是他只要能自己主动上去了之后，我这个力度就会慢慢的变小，因为他只要稍微感觉有点不舒服，他就会往前面走了。好狗，下来，好，我们再远一点，好，绳子拉紧，你看我现在就紧在原地不动就行啊，好，不用管它，好，不用管它，好，一直不舒服，一直都是难受的，而且不会特别的紧，现在 ，yes， 哎呀，好狗，好狗，茉莉，真棒，下来，好，绳子。拉紧，紧着不用动，不用管它。Yes， 好狗，真棒，好狗，棒呀，茉莉，下来，好，我们再来，好，绳子拉紧，拉紧了之后不需要管它啊。它实在不走的话，你手可以往厕所这边伸一点，给它带一点方向，好，带着不要松，往前面拉一点，好松，拉紧。Yes， 好狗，好狗，下来，好，你看啊，像出现这样的情况，你拍了它之后，它如果不下来，用脚抵一下这个厕所，拉都要把它拉下来啊。好，我们再来，绳子拉紧，给它拉一点方向，好松 ，Yes， 哎，你看去不去？现在是不是都是他决定的？就是你去不去，我不用跟他说任何的话，就是狗它是听不懂人的话的，你让它上去，它是肯定是听不懂的。你只需要告诉他这个东西出现你会不舒服，那你上去就等于舒服就行啊。你看，哎，这个时候下来了，好，我拉紧上去我就松啊，下来，好，我们再来，好，绳子拉紧，紧着给它一点方向，好松 ，yes， 哎呀，好狗。你看它第一次上去，它这个尾巴都是夹得很紧。你看我练着练着，它尾巴就会慢慢的弹开，因为它第一次尾巴夹得很紧，它就是害怕啊。绳子拉紧，紧一点点之后不用动，去不去在于它自己的选择。好，松拉紧 ，yes， 好，棒，真棒，下来，好，我们再来，绳子拉紧，好松 ，yes， 哎呀，真棒，拉紧，好，拉紧。Yes， 好狗，棒！他以为我每一次都会给他吃的，现在是不是？那初期现在他愿意上去了之后，我就偶尔给他吃一下，我不会跟刚才一样奖励的那么频繁了啊。好狗，下来，好，拍了他之后就把他拉下来。好，现在又从这里，他不是最喜欢待这个地方吗？绳子拉紧 ，Yes， 哎呀，好狗，真棒！下来，你看现在我是不用吃的了啊。好，我们现在从门口这里来开始。绳子拉紧，好松 ，yes， 好狗，尾巴怎么夹那么紧？不能再打它了啊！再打它的话，尾巴就夹到钩子里面去了。刚开始我给它加口令，你想给它加个什么口令嘛？上厕所、找厕所、尿尿、粑粑、拉臭臭，什么都可以。上厕所是吧？你看，刚开始跟他说他肯定不懂，是不是？上厕所啊，上厕所跟他没关系，是吧？好，你看啊，我怎么跟他匹配到一起？好，上厕所。好松 ，yes， 好狗，真棒，下来，来喝点水，喝点水，这里，好，再来，上厕所 ，yes， 好狗，真棒。你看他刚才我训练的时候，他老犯错，他老是来到半路他就停了，是不是？你看我刚才训练下来，你看我刚才训练的时候，是不是我就是拉紧了，直接手往前面顺一下子。是不是就让他没有在这个半路上停的这个机会？好，上厕所 ，yes， 好狗，真棒。基本上这个你家里面现在这个目前这个空间的话，基本上已经差不多了。然后你们再来练一下，每天就花个10-20分钟就行。拉紧，对，好，紧着不要动，人不要动，好松，好松，松，好，奖励，好松，好，奖励一下。上厕所。好，松 ，OK， 好，夸夸他，没关系，夸他就行。对，好，我跟你们说一下啊，你给他加口令的话，你不要给他加什么，不用跟他说很多遍，你就说1遍就行。说了1遍之后他不去，你就拉紧绳子啊。还有什么呢？你说口令前面不要喊他的名字，为什么不要喊他名字？你喊多了之后，以后就是你喊他茉莉，他就直接往厕所上面跑了啊，他都不过来找你们了，知道吧？
所以你就单纯的就说一个上厕所就行，上厕所。好，Go，真棒！看绳子我都没给他带了啊，是不是？我把绳子取了，刚才我一说上厕所就往上面去，那这一次我就直接给他吃，好，吃完了就把这个碗收了。好，现在我们就来盯着他啊，上厕所，上厕所。那之后的时候，他要是下来，就及时的把他给他拍他的屁股，把他拍上去啊。但他不拉，对不对？他上去坐，就把他肚子抬起来，别让他坐。他这个时候在憋着，他很难受。那拉出来他就舒服了。能不能拉？他现在在想，以前拉被揍过。没关系，还要拉的，马上还要拉的。Yes， 好狗，真棒，茉莉。啊，你看啊，他拉了之后下来，不管他拉还是尿，他只要尿了之后他自己下来，你们就及时夸夸他，跟他玩一玩，偶尔奖励个一次就行，不用每一次都奖励，因为每一次都奖励的话，你以后想散养，那你人不在家，这个时候就没人给他奖励了，他会发现这个时候他上去拉了，没人给他吃的了，就跟你上班，老板不给你发工资了是一个道理啊。上厕所，对，尿了让他玩个几分钟，玩个几分钟之后再让他上去啊，因为他绝对还会拉。上厕所，你看他没拉没尿，或者我没拍他，他下来了，我是绝对不允许他下来的啊。